你是不是在车辆暴晒后上车就习惯直接开空调？千万不要这样做，后果很严重。有实测显示，40摄氏度高温暴晒2小时，车内甲醛浓度达到0.35毫克每立方米，苯性物超标4倍。空调内循环会把甲醛锁死在车内，长期吸入致病风险上升30%。正确的做法是先打开副驾驶门或是车窗，主驾车门来回开关5至10次，像拉风箱一样把热气排出去。接着启动车辆，把4个车窗全部降下，空调打开，风速调至最大，开外循环吹风3分钟，等车内温度有所下降后，把风速温度调到合适档位，再切换内循环，就可以正常出发了。赶紧转发给你身边开车的朋友，高温天日常都能用得上。